大家好，我是原创中文歌曲的法国歌手戴亮，欢迎大家支持我的新唱片 Pop Mandarin。 这张专辑是在法国制作的，里面的15首歌曲呢有法文、英文还有中文。中文的歌曲有一首歌叫《山的礼物》，这个《山的礼物》呢是我从法国阿尔卑斯山送给大家的音乐的礼物。另外呢有一首歌叫《欢迎来到我的世界》，这首歌曲呢虽然是有中文、法文还有英文，大家都会感受到我的音乐世界、音乐界。另外呢有一首歌叫《一个梦》，和我的搭档阮福夏一起演唱的一首歌，相信大家都会非常喜欢这张专辑。而且这个唱片呢里面有一个册子，里面都有歌词都会签名给大家，所以希望大家会大量的支持我的新唱片 Bob Mandarin。 我们很快在中国见。